教父的葬礼，不不，教父的葬礼怎么了？怎么就怎么了？阁下，这是对的。我绝不需往后看，翻天覆地我定我写自我的法律，都出来吧，你妈的，日月流，这太震撼了啊，人多欺负人少，咱们快刀斩乱麻呗，忘了规矩了，从小到大都没人敢这么跟我说。我发现你挺猖啊你。没事啊，就保持冷静。咋的？或者通知你们事啊，再说你接个大单呢，你们这大单归我。你说你是自己走还是我们